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一厨房。今天就分享一个黄豆酱捞通心菜，这个做法很好吃，做出来放两个小时都是青绿不变黑的。首先来拍点蒜头，用一根小米辣切片，这个放心，就算放了小米辣也不会辣的，就是一点点微辣而已，这样才好吃的。说一下通心菜，要挑选菜骨瘦小一点的，这样吃起来才嫩。把菜头切短一点，直接看一下有没有变黄的菜叶啊，和烂掉的啊，挑出来。没有了就拿去泡水。好了，可以调味了。黄豆酱30克，给一汤勺左右。辣椒酱5克，给一勺。多一克了，蚝油10克，半汤勺吧，白糖10克，两勺左右，盐给2克就行，清水250克，就是半斤了。这样做菜很准确，很方便。要煮青菜了，放一些盐，还有一些糖，糖要放多一点，这样味道才平衡的。还有普通的食用油，最后放一点白米酒。好了，现在可以放青菜下去了。注意的是，这个汤的底味要放够一点，不然的话做出来的青菜就会偏淡一点的。用筷子或勺子压下去，煮开一下了就可以翻过来了，继续煮。要煮熟一点，这个过程用筷子松一下，让它均匀的受热。这样做青绿又漂亮，做出来的菜吃完了都不会变黑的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关火了。关火之后了，再泡一下。好了，捞起来沥水。这时候要用筷子松一下，这样不容易变黄的。热锅放一些花生油，放料头下去爆，再放清水，还有调味。网友们这样做是不是很方便啊？味道又好吃又准确。煮开了就关小点火，准备一点淀粉水，然后打点芡，有一点粘稠感就可以了。最后就是放一点花生油蒸香了。把青菜装盘吧。再把汤汁淋下去就可以了。不会做菜的朋友们现在也会做了。